阿红中医药电台，网址 www 点 ahontp 点 tw。将是的成功变大声，人在输赢。金色的爱情也会互人疼，免伤，免着惊，最后才知输赢。阿红无所不谈。这个节目是由我阿红本人制作、主持、服务。敬请各位网友观众，每天拜一到拜五下晡5点到4点，欢迎收看阿红无所不谈。只要对事无对人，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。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，多谢，多啦。将是的成功变大声，人在输赢。金色的爱情也会互人疼，免伤，免着惊，最后才知输赢。各位亲爱的阿红无所不谈，并且网友观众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那咱现场电话台北控029777338，现场电话台北控029777138。那么咱这个电话永续当事人，也袂重庆电话台北控029777138。来，阿红报新闻，分析新闻，批判新闻啊。这个民进党，这个伊是台湾真大的这个乱源之一。这是有一位网友号做 KK， 那么伊在这个做伙宫，发表的。伊讲这个甲与其说啦就是讲马英九政绩无好烂，民进党又搁做了甚物呢？就敢若会晓批评国民党的安尼嘛？民进党伊搁做甚物啊？伊讲大家目睭爱点较金的啦。蔡英文是讲白贼、喂头、甲马啊，就对了。这甲阿红
伫咧讲的吼，差不多啦。伊的看法，甲阿红的看法，会使讲拢差不多，吼。伊讲哦，每一个话题啦，伊讲蔡英文每一个话题，拢会当找着伊以前完全无共款的即个讲法甲做法，就是讲蔡英文甲民进党讲的一套，做的佫是一套。这是做伙强即个网友 KK 伊所讲的。伊讲哦，民进党无政绩啊，伊无咧执政，当然无政绩，对毋对？那么伊是安怎？你做咧甲看，在媒体头到尾拢是咧骂国民党，拢是咧骂国民党的，哈。伊搁伫做啥物呀？民进党伊搁咧做啥？蔡英文伊搁咧做啥呀？所以咱即位即个做伙强，做伙共，伊即个是伫咧啥物啊？伫咧即个在向要讲，伊搁讲袂出来。即个东森新闻的啦。我讲了毋对，是是即个这记得有够歹。迄个奇摩，奇摩新闻的吼。伊个有一个做伙讲，做伙讲，伊拢会当发表。我本来要发表吼，昨日啦，我要发表吼，结果无法度，我的资料拢完全啊，但是要传出去无法度，传袂出去，所以我尾仔就放弃啊，这是。有关即个网友 KK 发表，过来阁有一位网友，伊个叫做阿婷吼，因为是做伙强的吼。伊伫咧讲啦，伊讲在柯 P 出来进前，大家对民进党有啥物看法啦？是毋是甲国民党共款遐尼啊烂啦？为什么？即个柯 P 当选了后，民进党的即个声势看好，民进党又阁做了什么？民进党这16年来做了什么？这是讲民进党，这几年做了什么？毋是什么拢无做吗？这是即个阿婷网友伫咧讲，伊哪有做啥？伊也无执政啊，伊咧做啥？对毋对啦？伊做啥？伊就是咧骂国民党的啊，伊就是咧骂即个马英九啊，伊咧做啥？对毋对啦？伊讲看到最近电视顶头的即个节目会当看到的，就是讲，就是民进党伫斗朱立伦。那么最近毋是伫咧放无薪假吗？经济到年底拢会无好啊。那么民进党也是伫咧斗朱立伦，经济无好嘛，民进党拢是咧斗国民党的嘛。咱即位即个阿婷网友，伊是安尼伫咧讲。伊讲好似像民生经济问题，拢甲伊无关系啊。
安怎会看好民进党呢？这是网友阿婷，伊讲安怎会看好民进党呢？当然啦，伊就是阿宏伫咧讲的啊，都是个孙仔尔，伫骂国民党，伫骂马政府，对毋对？伊咧做啥？因民进党咧做啥？所以我感觉即两位网友伊讲了真好，对毋对？因咧做啥？因无咧做啥啊，就是敢若批评安尼啊，是毋是安尼先？哈，所以这是民进党我唾弃最大的这个原因，就安怎谩骂，也抹黑。所以，我定定咧讲，就是讲，民进党支持民进党的人，拢敢若看到别人讲安怎咧批评啊？民进党伊搁咧做啥物？民进党的2016年若做伊敢会较好？袂较好，袂较好。事实证明啊，安怎讲？因为即摆台湾就是安尼乱遐侪年啊，法案无人通过啊，外国惊台湾政治无稳定，倒一个敢来，是毋是？愈乱，当然啦，生意咧做就愈无稳定嘛，迄是必然的啊。对毋对啦？所以嘛使讲我伫咧讲民进党，就是敢若会当抹黑，是毋是？也做谣言，制造是非啦，也会算安尼造成在台湾的即个国家层对立、斗争、对立、伤害、互相战杀，这是民进党这几年来，已经开始建党了，将近30年有啊嘛，对毋对？民进党咧做啥？民进党的时阵，阿扁啊去做8年啊，对台湾有好无？李登辉讲对毋对啦？阿宏看嘛是无好啊，贪污啊，对毋对？所以阿宏有讲过啊，我支持甲阿扁啊做总统，过来我就无支持啊，对毋对？了后就换马英九啊。所以嘛使讲即个民进党就是敢若斗争，阿宏伫咧讲的，可比中国大陆的即个红卫兵毛泽东手下的即个子弟兵就是红卫兵。因为毛泽东伊做了无好，要安怎？无法度通收山，无法度通收场，结果利用即个红卫兵到处的时阵安来斗争，造成的时阵迄阵中国大陆上界创伤就是红卫兵，所以因中国大陆反省。这就是这是毛泽东上界大的这个白手，的这个手笔。好啦，咱讲到这结束。其他的就会讲这个网络讲这个时间，继续收看阿宏无所不谈
来，赶快听阿是讲唱一首啊歌，来，啊，为你想，替你想啊，啊，还是为你唱一首歌，啊，搁唱啥无去？好啦，为你唱一首歌。我来为你献唱一首歌，表示我对你的敬意。我来为你献唱一首歌，是我真正的表示。别人的音乐声轻轻来走去。脚步飘飘在陆地，虽然是无你在身边，我声是为你传千里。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，曲送予你。一首歌，表示我对你的敬意。我来为你献唱一首歌，是我真正的表示。别人的音乐声轻轻来走去，脚步飘飘在陆地。虽然是无你在身边，我声是为你传千里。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，曲送予你。声轻轻来走去，脚步飘飘在陆地。虽然是无你在身边，我声是为你传千里。望你会来听见纯情的歌，曲送予你。